骗子酒馆启动。哎，让我看看。哎，让我看。不是，都看啥呢，哥们们？行啊，兄弟们，没人开挂吧？没开呀，真没开呀。没人开就行啊。等会儿，三哥，回到你自己的位置啊，兄弟，回到你自己的位置上去。这把是 Q 啊，这把是 Q。我出了一个 Q 啊。啊，我可以信你啊。都出了。哎，兄弟，没事，我直接出两张 Q。两张 Q 吗？那我出一张。啊？哎，这不至于的。那我也出。不是，哎，太多 Q 了吧，三哥，真得质疑他，真得质疑。我质疑。三哥，吹牛逼，质疑，就不要质疑。完了，开枪。不是，哎，我开啊。哦，对啊，你开。应该死不了吧？这一枪能咋的？就是这个，应该不可能吧？哎呦我去！哎我操！哎呦我去！现在已经送走一个啊，下一个就是你们俩。这把是 Q 啊，兄弟。Three queens， 直接三张 Q， 有人要质疑我吗？这不可能啊！那我手里就四张啊。不是兄弟，我操！哎呦我去！哎，三哥，他妈飞起来了！哎，别！哎，不是三哥，你怎么坐我头上了？啥呀？三哥。啊！Later。 哎，三哥，别做俯卧撑了，别做俯卧撑了，你快成我武魂了。OK 啊，这把是接啊，先出一张。One Ace， 兄弟，我得稳健一点了。OK， 我回来了，我 Ace。OK， 就是 A 是吧？哎，诺，我说，诺，你听我说，小仙没怎么挨过枪，这一张绝对是假的，你信我，绝对是假的。如果他不是假的。如果他不是假的，如果他不是假的，直接给自己开两枪。那铁哥，我给你个选择，你猜我是不是真的？哎呦，压力爆大呀，哥儿！我猜你是不是真的 ？OK， 那你猜我是不是真的？啊，你包不是真的呀？你哪他妈有一个呀？哎，还真有啊！来吧，兄弟。打不到。Here's to taking chances。哎呀，二分之一，我早着呢，这肯定打不到。啊，兄弟，哎，是呀。完了，有点焦灼。我跟诺诺是每人两枪，哥是四枪了啊。哥四枪了。对，没事，兄弟，你们不知道什么叫赌啊，兄弟。什么耐炸王？兄弟，我有武魂真身啊。直接质疑，想都不用想。两张，必须质疑，两张，必须质疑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一张是一张姐，哎呦，了解上线。完了！直接开！哎，雪儿，你命就到这儿，炸不了！去远点！炸不了！OK。哎，三哥，你干啥呢？不是，三哥，我别第一次发视频过不了啊，三哥。没事的，过啊，我下把换头猪就好了。不是，那猪那不太恶心了吗？一张这个应该是真的，懂我，这个不用质疑，应该是真的。真的吗？对，应该是真的。雪儿，你赶紧死之后，咱俩坐根两侧，你坐一侧，我坐一侧。行，可以，双生武魂啊！你出一张，兄弟，嗯，兄弟，哎，三哥，你先往右稍一点，先往右稍一点啊！先别动 ，OK， 就这样别动就行了。小仙，接下来我要出三张 K， 好吧？我看你有没有胆量质疑我？我肯定质疑你啊！我觉得铁哥是真的。我去，兄弟，武魂之身，武魂之身，去小仙那里。嗨，别过来，三哥！武魂之身过去。你不要过来啊！先别。哎呦我去！完了，没送走，回来吧！哎，回来吧，武魂回来，武魂回来。包死不了的，畜生啊，这都不死啊！你这样显得阿三非常呆。兄弟们，我这把带魂兽了啊！不是，你们这枪，还装是不是子弹呢？哎呀，我先起枪了，我是。这把是尖，兄弟，这把我只能说我手里三张尖。我也四枪了。哎，不是，哎，诺诺，你听我说，我手里三张尖，一个 Joker， 小仙第一张，他想蒙混过关，因为第一个人就是他认为大家都以为他不会出假的，他想蒙混过关。你，哎，真的，你信我，诺诺，真举报他，真举报他。真有三张 Ace 吗？我手里三张 Ace， 真有三张 Joker， 而小仙第一张，真的有三张 Ace 吗？我真，哎，那有都在我这儿呢。不是，诺诺，那有没有可能有三张 Ace 的是我呢？知礼。
兄弟啊，不是兄弟，你有三张 A 四，你有三张 A 四，我怎么可能有三张？不是兄弟，所以铁哥，你真有。铁哥，你听我说，如果你不质疑我，就说明你没有三张 A 四。质疑他？不是兄弟，我还是别了。不是能不能，你真有三张 A 四吗？质疑、啊。大哥，他真有啊。You are fine。我抽的第一张也是，你爸没有三、哎。那个什么，哎，武魂过来帮我挡一枪，武魂快过来，别睡了，别睡了，过来，哎，武魂，哎，大纲了，兄弟。OK 啊，兄弟们，那么本期的骗子酒馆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千万不要忘记宝贵的一键三连啊，谢谢大家。